俺娘，这果脯死了，咱砍了烧锅呗？你快点砍，赶快点砍，砍了咱们再摘一颗。哦，你我砍了这，咱再摘一颗。这时候摘脯的时候，你不摘一颗咋着？哎，俺娘，这也怪结实了，你看看。这块脯那大了，该怪结实了，能不结实？哎。哎呀，俺娘，这都快晌午了，你回家做饭吧。管，你先回家吧。我先回家了啊，那几个你看完呢。管。俺娘，你这咋还了？俺俩去看那几块死脯去了，等2天再摘几块。那你跑完了是不？没有啊，这不晌午了吗？还剩你几块嘞？叫一两姐搁那看吧，我回来了。管他有急，叫自家搁那跑一呗。这都晌午了，今个咱咋吃饭？咋吃饭？咱这豆角来，今上午咱蒸个窝头吃吧。咦，蒸窝头吃，管！这几天我就想吃窝头。等一会儿你蒸的时候，我给你招呼他。今个蒸个窝头吃，现在开始做。把豆角洗洗，把豆角切一下，切的碎碎的，越碎越好。俺娘这一两家的那个剖腹观摩，还要去给他招子一不？那招啥？就几块小腹，他姐就跑掉了。放点十三香，再放点盐，用手拌匀，加上面粉，加上清水，边倒边搅拌。面和好了，开始蒸窝头了。你烧锅吧，我接着。那管，那我去烧锅呀。去吧。窝头上锅蒸。盖上锅盖，蒸15分钟就关吃了。俺娘做好饭没嘞？今个这做的啥饭？这啥饭？做的窝头，快洗洗手，等着吃饭。窝头出锅了。今个咱娘蒸的这窝头，怪好吃的。是不？不错啊。劲道的很。真正的。看这蒜汁。非常软糯。不硬。对。是不？比较软。主要是放的菜多。放的菜多。豆角多。长豆角多。好吃不孬。一个人能吃3、4个，好吃不孬。怪好吃的。